東方日報報導，垃圾徵費計劃已經醞釀超過15年，有議員透露政府為爭取在今個立法年度落實草案再作讓步，當中最矚目的是如果食肆可以完善執行廚餘分類，將會獲得豁免收費。但有議員對政府是否可以提升廚餘處理量存疑，直言如果廚餘最終只是落入堆填區，將被業界和市民鬧爆。大公報報導，疫情爆發以來，不少市民選擇叫外賣，減少外出吃飯，以減低傳染風險。近日網上瘋傳一條影片，一個疑似外賣員在電單車的車尾偷食所送的外賣，之後再整理打包好離開。外賣膠袋上還有一張收據。網民反應兩極，有人認為個外賣有機會是棄單。有資深電單車外賣員向大公報承認，有外賣員曾經偷食訂單中的食物，送單頻繁，有時連吃飯都沒有時間，餓起上來忍不住會偷食。